这就是街舞第四季开播以来热度不断，这季街舞和前几届的区别就在于有了很多国际友人。众所周知，街舞是从外国逐渐发展到中国来的，所以这次将舞台面向国际是为了更好地进行街舞交流，以及向国外展示中国街舞的发展成果。参加节目的目的不是为了赢，不是为了曝光度，更多的是因为他是一个真正热爱街舞的人，想让更多的人看到中国街舞，这份纯粹感已经可以打动很多人了，顶尖舞者也不例外，在全世界的任何角落跳舞都没差。王一博是这样说的，也是这样做的，他热爱跳舞，舞者们也热爱跳舞，有同样热爱的人们就会更容易凑到一起成为朋友。除去格局和性格之外，更多的是专业实力。王一博在跳舞方面有着很高的天赋，学习速度非常快，每一个动作都很有味道。有句话说得好，最怕比你聪明的人比你还努力，而王一博恰好就是这样的人，不仅努力而且聪明，他是肯干的人，在什么时候都会受到人的赏识。实力没办法作秀，天赋没办法作假，而王一博就是两者兼有之的极好表达。从上一季《这就是街舞》开始，就已经有国外的舞者观看这档节目，并且对王一博的实力和态度极度赞赏，原来和舞蹈大神们的缘分从上一季就开始了。更有国外队员在语言不通不会汉语的情况下，一笔一画抄写中文来完成写给队长的一封信，你会是我唯一的编舞师，我会给编舞师足够的话语权，就是这样言辞恳切的交流换来了更多的信任。想收获真心，首先要付出真心，实力、情商、领导力、对街舞的热爱，让全世界看到中国街舞的决心，这些都是王一博被人喜欢被人选择的原因。没有架子和舞者打成一片，永远抱着学习的心态，交个朋友一起跳舞，留下好的作品，真诚纯粹永远是收获人心的不二法门。恰好这几点王一博都有。